这个强台这三坨它还没有登陆，但是已经传出灾情了。在台东的多良车站附近南回公路往高雄方向发生了土石崩塌意外，跟轿车一样大的石头沿着山壁崩塌。现场的最新情况我们连线给记者王淑红。好的，主播，各位观众，台东呢目前开始降下大雨，目前在多良车站往南的方向道路可以看到呢，山壁旁边竟然有一颗是跟轿车一样大的石头呢，沿着山壁呢一路滚了下来，不仅是把边坡的一些护栏都撞坏了，也是砸到了整个马路上面，可以看到在马路边边呢还有其他像篮球大的落石，相当有十多颗之多，这样的落石呢好险当时砸落的时候呢并没有造成任何的伤亡哦，但是由于石头太大了，所以呢必须先出动小山猫试着来处理看看，但是可能小山猫没够大，所以呢现在又派遣了另外一架另外一台的怪手呢，希望能够来这边做一些清运哦。另外你可以看在对向的马路呢，也边边呢也都有许多的一些大颗的落石在这里，因此呢警方呢已经出动在这里指挥交通，只要是经过的车辆都会摇起他们手上的指挥棒，要他们减速慢行，并且呢在可能会有落石的区域呢都已经放上了三角锥来做车辆的引导，而目前整个台东呢雨量是持续增强当中的，民众呢开车经过山壁附近呢都要特别留意小心，可能会有落石崩落的危险。以上是来自台东现场情况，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